我四毛头啊，先安尼啦啊，啊来祝福你以后呢，未来拢当身体真勇敢吼，谢谢你。那阿来希望今日在咱的舞台上吼，啊等你在咱主持部的部分，你的小妹小平都拢叫我细管的啦吼，细管有得来做服务，细管的在送学册。希望今日在咱的舞台上，若有讲话失言看点的所在，麻烦咱的好朋友大家多多海涵原谅，麻烦咱的好朋友多多给小妹批评指导，有你批评指导，小妹才有更加进步。迄一天，谢谢，感谢你哈。来，咱的公司的网处处开，当然啦吼。咱的真善美，我来要看四姑娘啊，一定爱看到阮豪华的舞台上来。舞台上安排了阮的庆大美女强棒出击，啊来介绍阮这娇小玲珑、可爱型、携带很方便、一点都不占空间的佳品安尼啦哦，来带来我们第一首好听的歌曲，来什么歌？谢谢安排俏堂明星，来安排这首歌来歌听哦，俏堂明星。来哟、哦，咱的好朋友啊，健身平安记啊，在咱的会场当中呢，要来个做进行做安排。来，然后听到邀请吼，啊，大家呢，吃饱烫高赞，大家共同来到咱的会场当中来赞助光彩哦。明星秋天去，秋天去，美冠无穷，随时的起风时尚在落雨。来，咱的好朋友来婆婆家来赞助公菜，来